亚洲盘的低点。那这里很明显有一个订单块哦，回撤了一下，我们该关注的价格，然后我们标记出来。结果我这里就出场了哦。假设说我今天平仓，它今天杀下来，那我今天是不是就没有赚了哦？可是我还是选择一个平仓只是说它后面直接往一个顺势走没有做一个回调那这种你也没有必要去追多因为我的最佳进场点是在早上的亚洲低点，既然已经错过了，就没有必要再追了为什么？因为市场永远都有机会市场不是因为你说你今天错过了就没有机会了这里很明显在打一个低点来回撤前面一个订单块，然后这里做一个结构改变，所以说这里是一个什么区？这里叫做一个极端区我先把这个前面拿掉那这里就是一个极端区，这里就所谓的极端区。那我有跟大家讲过，极端区跟什么区？跟决策区嘛一定会做一个重叠。那这里叫做一个所谓的标准的决策区，所以说最佳进场点是在这里我直接在这边进场我看到结构改变就直接进场了所以说这边的交易机会基本上有2次进场机会，第一次是在这里，第二次是在这里。那这里的话是有一个切线流动性切线流动性这里咬到一堆止损了，然后往上冲。那获利目标当然是 TP1 在这里嘛，前高那我也是遵照我的计划嘛，我在前高这里平仓出场。好，那这个是早上的那个亚洲盘的一个进场的方式那一样跟大家做一个分析好，那我们今天讲的主题是斐波那契。那每个人在用斐波那契是个工具每个人都知道。那我们在选择一个交易工具，或者说我们今天要来抓回调点，或者是说它的拓展点，很多人都会用一个斐波那契。那斐波那契的原理还是什么它的原理什么黄金切割嘛，然后数学等比例嘛，比例式，然后那些东西我今天不太会讲，因为那些是基础的。那基础的东西你就直接去网络上查，别人的影片也很多。那我这边就是讲我个人的主观用法。那什么叫做主观用法大家都知道斐波那契跟切线一样每一个人拉出来都方式都不一样嘛有人这样拉好像也对有人这样拉好像也对有人这样拉好像也对，好像也没有错。那我们就可以明确的确定什么？斐波那契它是一个主观的工具嘛，它是一个主观的用法。既然你已经明确的知道斐波那契这个拉法高点跟低点都随在人为随便人家画的，那我们是一个很明显知道说这个工具叫做偏主观的工具。那今天这个工具叫做偏主观的工具，每一个人你们一定会去看到，你们一定会加入很多的什么别人的爆单群别人的学习群组，那或者是别人的上课课程你们都在找一个正确的答案。可是实际上呢，这个工具就找不到正确答案，因为每一个人画出来的方式都不一样。可是你们都会一直想要去说请问一下你是怎么画的请问一下你怎么画的为什么你画的不一样？为什么他画的不一样？所以说我们今天要用这个工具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去理解说这个工具是主观的还是客观的。今天成交量是客观的，因为显示在做市商那边反映出来的量价关系，所以说成交量是客观的。K 棒的涨跌 K 棒的 10K 影线也是客观的因为它就是反映成交量后续的结果嘛，是客观的。那斐波那契就是主观的嘛，所以有一定的用法吗？那没有。既然没有一定的用法，那各位为什么要一直去寻找，一直去问说你怎么用，我怎么用，大家怎么用？可是到最后每一个人用的方式都不一样，然后会造成什么？会造成你心态上面一个一个问题为什么？因为你每次都在 FOMO 你看到别人画出来的跟你画的不一样，你会开始什么？开始紧张。你会开始紧张什么？打到 0.5 了会不会下去？打到 0.618 会不会上去？可是我画的跟他画的好像不一样那好像会回去那我好像可以扛单
我好像可以再扛一下，我好像可以再放一下。为什么？因为你们会拿别人用的主观的工具，别人画的图形来催眠自己嘛。可是你不会去思考到说，他画出来的也是主观的东西啊。然后，那我们必须去做一个选择嘛，我们就要选择出来。很明显的，斐波那契这个东西是主观的主观的偏见。那所以说，我们为什么要一起互动的关系，就是因为，我今天在跟你互动的同时，其实你也在帮自己做一个记忆点哦。当你的记忆点越强的时候，你就不会一直去做一个情绪化的交易。好，因为你知道，你永远都知道说，这个东西是主观的。好，这你才可以控制住自己啊。当你习惯久了，学习开始有认知，开始有点成长的时候，你就开始会慢慢的在这个市场上，控制自己的情绪，开始稳定的赚钱。那第二个呢？再来第二个是什么？有不有效嘛？有效性高吗？好，那有效性高代表说，大部分市场的人都在使用啊，所以说我们的主观认为它有效性是高的。第三个最有重点说，该怎么使用嘛？该怎么使用？第三个才是最重要的，该怎么使用？当你在做这个东西在做使用的时候，你一定要一个相对的什么？相对的高点跟低点嘛，给你个标准嘛，你一定要有个标准啊，你才能够使用。那这个标准会依照你的什么？会依照你的每天的方式而改变吗？你今天的标准是这样，你后天标准是这样，你明天的标准是这样，所以你的标准可以改变吗？你使用的标准可以改变吗？你以个人的主观使用方式，你觉得你的主观使用方式你可以改变吗？昨天我的拉法高低点，我随便抓，今天我拉的标准是亚洲时间，那后天我拉的标准是纽约时间，大后天我拉的标准是这个月的 K 棒，不行嘛？那为什么不行？那我们要思考为什么不行啊？第四个，既然它是主观的为什么我们的标准不能改变？这个工具的用法，参考的人是你，不是别人啊。所以你一定要给自己一个标准啊！你今天画斐波那契，你今天在做交易的时候，亏钱谁亏？你今天亏钱谁亏？是亏到你钱，亏到我钱？是亏到你的钱啊！你今天赚钱是赚到谁的钱？是你赚钱。那这个工具的用法，你自己设定出一个标准了，那参考的人是你啊。所以盈亏自负的永远是你自己。所以你画出来，别人参考用吗？没用。你既然知道别人参考你的，对他来讲没有用。那你干嘛会参考别人的？因为这个工具就是主观的用法，主观的工具就是自己设定一个标准，主观的使用方式，然后去做一个记录，说，你这个标准到底有没有效率，有没有赚钱的效率？我们先不讲胜率，胜率我们在后面会讲，我们就先讲说，你会不会赚钱，有效性高不高？那有效性是对于你来讲嘛？对不对？参考的有效性，那参考的有效性代表说，你要继续做记录啊，不然你怎么知道你画的是有效的？所以很多人一直不去做一个交易记录是一件很亏的事情。为什么？因为你一直在市场不断的测试，不断的学习经验，可是你没有记录，你怎么知道你这主观的使用工具你怎么去修正啊？你根本都不知道该怎么使用这个工具，该怎么去修正，变成自己的东西啊。因为你们不记录啊，而且那些记录是你们血淋淋用你们的钱去从市场上学习来缴的学费啊，所以你们为什么不记录？这是个反问你们的一个问题啦为什么你们不记录？